这台卡车开到半路出现严重异响，吓得司机赶紧在路边停下来等待救援。好在附近就有一家100年维修老店，师傅简单查看后觉得是变速箱出现问题，于是叫来刚放学的小学徒来帮忙拆卸。小学徒仔细地将变速箱外面的灰尘去除，从厚度可以看出这台变速箱已经行驶了至少50万公里没有修理了，看来质量还是不错的。将盖子拆下来，可以看到里面的齿轮已经断了2个。司机以为已经报废了，师傅却说只要将那个齿轮换掉就可以，价格还便宜，只要2000卢比。司机听后长舒一口气，午饭必须加个鸡腿压压惊。师傅将外壳所有螺丝拧下来，更换零件必须将所有的齿轮拆下来，所以过程还是比较复杂的。不得不说，科学家的创造力确实牛逼，一个变速箱就要这么多零件。小编已经不知道这些零件该叫什么名字了。拆卸这项技术活必须由师傅完成，小徒弟只能在旁边观看，因为上次一个小徒弟执意要试一下，结果安装回去之后兜里还剩半斤螺丝，气得师傅只能重新拆掉安装。拆完后小徒弟也不能闲着，想清洗零件的简单活他们还是师傅的得力干将，虽然有点脏，但是这是他们课后必学的手工技能，毕竟在巴铁学一门手艺是养家糊口的关键，虽然不能大富大贵，至少能保障家人的基本生活。换好损坏零件后需要进行重新安装回去，拆东西容易，安装回去可不容易。为了学到这门关键技术，这位小徒弟凑得很近学习，毕竟这样的机会并不多，也是他能否得师傅真传的核心技术。安装的时候不仅要有扎实的机械知识，还要细心，不落下任何一个零件，否则安装好后哪怕还剩下一个螺丝都得重新拆掉再安装。轴承重新安装的时候都要涂抹上黄油，这样能确保润滑和防锈。像这样的脏活一般是徒弟来完成。耗时749分钟，变速箱就基本完成。最后要倒入变速箱油，这是保证变速箱齿轮之间的润滑和降温作用。虽然巴铁兄弟目前经济条件还不是很好，但是他们一丝不苟的工匠精神还是值得我们学习。相信通过一代代人的努力，他们很快就能过上幸福的生活。